天下11，王明银。上车。 驱弩！放箭！再放！ 在背后控制红甲的人，或许就在附近，大家多加小心。交战时，我会设法将红甲停滞一刹那，到时咱们全力破甲。你要再用刺杀剑诀，命就没了。这怕是调虎离山吧？世子那儿有李前辈，不用担心。 先救人，上！还活着！草木之徒，草木之徒，小心不假！草木之徒，小心不假！哪个是木甲？有硫磺味，那是活甲。
那是土甲，小心他从地上突袭。这一个个都是怪物，还怎么打？再给我点时间。还有多久？再等等，给我点时间。蓄弩，拔刀。上！再上！再上！前辈就别关心那边了。你觉得自己能挡我多久？尽力而为。请前辈留步。还真是素王剑。
还应该躲到什么时候？多留心一点。说的轻松，这打下去怎么赢？还有最强的金甲未曾出现。撤！世子，事态危急，亲娘想向世子求一件兵器。什么兵器？刹那枪。枪王王秀的刹那枪，我哪有这兵器？枪在车上，只求世子准我出手。好。两袖青蛇，你是李淳罡？剑神。苏修，给我时间。
雪花，出剑！请剑出鞘。我快不行了！他不死，我们不也完蛋？地下那个土墙要做到什么时候去？不好，世子危险，叔兄，快！小心！一剑仙人跪。我这一剑的真意，就是要借天道之力威压众神，斩去无能者的脊梁和妄念，让他们知道有我李存刚在，天下无间。
谢谢隐藏的挺好，身手也不错。虽说王明颖已然重伤，但想杀他还是不容易。呵呵姑娘，什么名字？你认识她？酱牛肉铺子的呵呵姑娘。啊，就是她。怎么可能？哪来的酱牛肉铺子？哎，能救吗？这丫头为了你连命都不要了，抬上车去，我试着救她。还有凤子营将士也请前辈束手。我是剑客，不是郎中啊。行了，我尽力了。多谢前辈。狮子，小心土甲！果然跑这边来了。魏爷爷那边战况如何？穆家和霍家全毁了。霍家回去前，自然暴力，女烟堂过量运用赤霞剑诀，前辈，已经脉寸断。青鸟和凤子营劳请前辈费心，我去那边看看。世子，有什么遗愿？林家剩下的人，你给留条活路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你呢？死后要不要葬入林家祖坟？姓都改了，有什么资格入祖坟呢？烧了吧，撒江里吧。死都死了，就别让我再见到这些事儿、这些人了。哎，刚才作战的时候，我是赴死去的。我知道。我毁了自己的家族，到最后连一家人都不接受我。像我这样的人活在世上，每一刻都是煎熬。我知道。我说的话做到了吗？没让你受伤是吧？你言而有信，无愧探花之名。真的。真的。
了。太难了。去你的世子，去你的世道！魏爷爷在。替他火化尸骨，骨灰装入坛中。明白。这边我来处理。世子，先回马车那边。金家，最强的金甲，现在才动手。柯姑娘，真是你！没想到是你把王敏敏的消息送到客栈，居然是你救了我，还救了2次。你这手刀怕是比真刀还锋利了。这第一次，你有软甲护体得以不死，可我后面那2脚，你应该死了才对啊！你还真把王重楼的大黄庭化为己有了。何姑娘，我跟你有仇吗？没仇啊，不过有人要花1000两买你的命。靖安王，那你为何要救我？我亲手杀你，才有1000两；别人杀你，我只有500两。我这命还挺值钱。该说的都说了，你可以去死了。
你这不是刀法。你的伤还能再出刀吗？要不你试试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刚才看你用了剑九皇的剑法，剑1到剑9，老黄都留给我了。练了挺久了吧？这可是你压箱底的本事。青岛没事吧？他的命暂时保住了，那就好。可你要死了。哎，小子，小子！哎呀！把兄弟们的尸首认真包好，送回北凉。是。他没事吧？你醒了，他的命是保住了，我正在给他输送真气。命保住就好。你还是多管管你自己吧。小妮儿，你这会儿杀我，一杀一个准儿。神符不是借给这老头了吗？没法杀。神符还你。反正你也快死了，不差这一刀。真这么严重？大黄庭本来就不是你自己的，好些真气藏于经脉之内，未曾化解。那丫头对你3下重手，让你经脉紊乱，真气逆行，不死也难。唉，谁能想到，灵州城里卖酱牛肉的丫头，居然会是个杀手。在北凉的时候，我还最喜欢吃他家的酱牛肉。还想着酱牛肉？前辈，我还有活路吗？有。我现在出手，费你丹田气海，化去一身大黄庭，你大概能活。但是那样我就废了。本来真气就不是你的，没真气总比死了强吧？什么声音？好像是骑兵。靖安王来。铁骑现在才入场，好一个靖安王！奉这个敬杯。王爷，许丰年呢？
前辈，帮我看住他们俩。你都这样了还想出去？只能是我去。王叔，王叔的佛珠呢？没带着。这就是你的全部手下？王叔可否介意不说话？跟过来。我随世子过去，你们留下，我陪王叔单独聊。王明银死了，天下第11名不虚传，幸好小侄身边有两袖青蛇的李淳罡。剑神犹在，就在方才那辆马车上。那你还敢跟我过来？为何不呢？留在李淳罡身边，或许你还能保住这条小命。王叔又不杀我，我担心什么？不杀你，我请来天下第11做什么？王叔若真要杀我的话，大军出击即可，何必请什么江湖人士？那你觉得我让王明营刺杀你，是为什么？芦苇荡这场刺杀，是杀给别人看的。杀给谁看？京城啊，皇帝啊。北凉尾大不掉，青州又何尝不是统领大军？都是藩镇。王叔若不刺杀我一场，当今陛下怎么能对您放心呢？原来你也知道，青州和北凉注定为敌。大势所趋罢了。原来呢，事情很简单，你只要把王令权交给我，你就可以离开荆州。可现在，你我都无路可退了。那是徐骁想的办法，我不喜欢，所以我自己找生路。调戏本王王妃，就是你找的生路。再相反，乃至整个青州，人人皆知，王叔最宠爱的，就是王妃裴南伟。青州境内都知道，晋安王将王妃裴南伟视作珍宝。世子赵寻呢，曾经痴迷裴南伟，后来呢，被晋安王娶做王妃。成亲之后，晋安王对王妃宠爱有加。那不仅仅是襄樊城，整个青州，都知道王妃是晋安王最爱之人。而我呢，一直在想一个问题：晋安王到底是怎样的人物？当年众王夺嫡，王叔城府最深，麾下嫡系不到最后时刻绝不显山露水，只是时运不济，才败给当今圣上罢了。那都是很久以前的事了，有什么好说的？一个城府如此之深的人，怎么可能会让全青州都知道自己的弱点？王叔若是真宠爱裴南伟，只会把他深藏府中，绝不让人知晓。你们不知道我是谁吗？退回去！晋安王好慷慨啊，居然让自己的王妃给我们陪葬。一个有弱点的人，自然会让人放心。只是，只盯着表面上明显的弱点，会让人忽视真正的危险。裴南伟是我的弱点，只是王爷自己造出来的弱点罢了。
推给人前看的。现在聊的是杀不杀你，你跑题了吧？王叔送来的弱点，正是小智的生路。王叔其实心知肚明，一直有一条可以光明正大放我离开青州的理由，而且还不会遭到朝堂猜忌。送职千里。当我看到这4个字的时候，我就和裴南伟说了，王叔的这句话有2层意思。2层意思。第一层好解释，千里向下，视为九泉。王叔想要送我归西。第一层嘛，是给天下人看的。我挑起王妃，惹来杀身之祸。第2层意思呢？这第2层意思，王叔是在送礼，把礼物送给小侄，送至千里之外。礼物是什么？那自然是裴南伟了。本王把自己的王妃送给你，这才是王叔不杀我最好的理由。小侄好色荒唐，胆大包天，不仅调戏王妃，还把人掠走了，最后以王妃性命要挟王爷。王爷无奈，只能放我离开青州。更妙的是，这一放之后，朝堂绝对不会担忧青州和北凉暗中联盟，毕竟夺妻之恨绝无转圜余地。若本王真的想放你走，又为何要闹这出芦苇荡刺杀呢？不刺杀的话，朝堂怎会安心？假刺杀，刺杀不假。我若真的死了，那就说明我没资格做王叔的盟友。盟友？有深仇大恨做掩护，青州和北凉未来或可同舟共济。前提是等你继位北凉王。王叔就不想试试，再去争一争的位置？徐骁生了一个好儿子。方才乔建姑娘动手了，我们都要杀徐凤年，可以联手合作。1000两黄金都是我的，滚！不然杀了你。滚！好嘞，那我就先滚了。
本刀谱是本王从武帝城求来的，既然你使刀，总会用得上。那这木盒呢？里边是半柄木马牛，李剑神的佩剑。正是。虽然被王仙尊折断，可就算是断剑，在剑神手中也是神物。提前准备，您是早就知道李淳刚与我同行？就知道李淳刚在，才放心让天下第11出手刺杀。刺杀就得真实，可是也不能让你的脑袋真的搬了家，不然徐骁那个老疯子铁定马踏青州。王叔，我是想礼佛，可没打算自己去西天极乐呀。你可以走了。最后一个问题，你是不是花了1000两黄金，让一个女孩杀我？有这回事儿？和合姑娘是你训练出来的杀手？你问太多了。最后一个忠告：不要带裴南伟去武帝城。这个女人有问题，我怀疑她是故意接近我儿子。所以，我干脆先把他娶了。他走了。没错，把你留下了。你就不想问问，我准备对你做什么？我倒是有一个问题。你说。你送走王灵泉，约我来芦苇荡，是早就猜到有一场刺杀。是有准备。你给了王家生路，可最后还不是让凤子营为你冒险？这些人，全都是因你而死。徐凤年，你的慈悲可真虚无。放肆！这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凤子营100人随我出北凉，与中域伏将洪甲战死45人，春神湖船战又有2人牺牲。今日一战，所剩者不足10人。这些战死者和王伯一家一样，都是我北凉子弟，但他们身本不同。王伯一家是普通人，而凤子营是军人。军人的意义，就是用自己的血和剑，保护像王伯一家这样的普通人，平安无恙。所有的这些牺牲，我记在心里，我很难过。但如果再来一次的话，我还是会这么选，因为我无法逃避，我也不会逃避。自始至终，我徐凤年都和他们一起并肩作战，一同面对生死。能与世子并肩作战，
是凤子营的荣耀。世泽，青鸟还没醒，人在那辆车上，有人守着。幸亏我撑住了，要是让靖安王看出我身受重伤，还不一定能放我安全离开。你倒是做了个好买卖，一早就想着劫走王妃。要不是靖安王给机会，也不会让裴南伟来芦苇荡送信，大家心照不宣罢了。你和那老狐狸心照不宣，一窝火。他是狐狸，本狮子是雏凤，反正都是禽兽。你这画风越发犀利了。说到禽兽，我想起个事儿。什么事儿？还记得在青城山遇到虎魁被杀，那时候我在林里走散，见到有人骑着巨兽呼啸而过。也不知道是什么杀了虎魁。我看见了，从我跟前跑过去的。长什么样？跑太快没记清楚，就记着黑白杂色，而且背上还背了个人。现在想想，那背影和刚才刺杀你的那个丫头特别像。你是说虎魁是呵呵姑娘杀的？那她从青城山就跟着我们了？不对呀，那个时候还没进青州城呢。难道她不只是为了靖安王的千两黄金杀我？她在骗你。那她是在灵州城卖酱牛肉就伺机想杀我？也不对呀，这么多年那么多机会，干嘛等到现在才动手？哎，你到底跟那个什么嘻嘻哈哈姑娘有什么关系？我就买肉的时候见过几次，我都不知道她名字。我看她整天笑呵呵的，给她起名叫呵呵姑娘。还有啊，靖安王提醒的对，裴南伟不能跟我们通行。你先考虑考虑自己吧。我怎么了？你眼睛都在流血。这便是七窍流血吗？听说过这词儿，没想到有一天自己亲身体验。再体验下去就得死了。前辈，除了上次说的毁丹田，还有什么生路？有，请前辈明示。消化真气，脱胎换骨就能活下去。脱胎换骨？大黄庭在你体内潜藏，日积月累的慢慢融入经脉，虽然稳健，可消散的越快。本来按照这样下去，最后你能接受的最多也就30%。如今那个丫头将你重伤，气息紊乱。如果你能够趁此机会强行吸收，成功之后，大黄庭你起码能吸收50%以上，这对你来说就是脱胎换骨了。也就是说，不但能活，功力还能长。不，强行吸收是置之死地而后生啊！经脉冲破，有如千刀万剐，那种痛你能熬多久啊？需要挺多久？不知道需要多少时辰。这期间每一刻都有如伸手刮血。一旦开始，便无退路。只要你放弃了，立时经脉寸断而死。这种痛，不是人能熬的。我想试试。你身为北凉世子，你然位高权重，就算你不会武功，你何必冒这种险呢？老黄挑战王先知而死，总有一天，我要替他再战一场。就为了见九皇？我娘的死，凶手未知。将来，我要亲手为他报仇。决定了？是。这是你自己选的路，死了不能怪我。不怪前辈，是我自己找死。你不劝劝他？换了我也这么选。行，把衣服脱了，选个舒服的姿势坐好。小子，你坐稳了啊！我现在将真气帮你导入经脉，之后就靠你自己熬了。多谢前辈。来。
开始了，忍着点。停车！前辈，你们帮不了他的，这千刀万剐，要他自己扛。再疼也比死了强。死了就什么都没了。怎么没声了？疼了那么久，怕是喊不出声，也没力气动了。这都几个时辰了，还要熬多久啊？那得看他自己。那熬不住呢？哎，熬不住就得死啊！前辈，世子若死了，我们这些护卫怕是都要陪葬，还请前辈救世子一命。没办法，我看世子是熬不住了。世子养尊处优，哪受得了这份折磨？事已至此，不如想想自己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投靠北凉，一是找个依靠，二是跟王爷求你们白帝抱不绝。不过投靠归投靠，我可没打算把命交出去。你要走？世子一死，谁知道王爷会怎么处置我们？现在走，兴许还能寻条活路。逃兵当斩首论处。我是护卫，不是军人。宁将军，让他去吧。许福年是熬不过来了，我劝你们别想想后果。这就尴尬了。你说你晚走片刻多好。请世子治罪。我以为你会逃。既然世子没死，留下来，好处会多一些。起来吧。世子，这种人留不得。我会把那本《白帝抱朴诀》给你。舒修愿为世子效死。这就是场面话了。你我都清楚，你不愿意死的。不过没关系，用人嘛，不一定非要同生共死。北凉那么大，怎么会容不下一个舒修？徐骁之后又是世子，北凉气数当心。这附近有溪流或者水潭吗？这衣服都粘上了。
刀枪不入的麒麟甲。什么刀枪不入啊？还不是被呵呵姑娘一手刀打成这样？那丫头功夫诡异，要没这套甲，你已经死了。可惜没有第二件了。反正也用不着了。大黄庭几重了？按武当的功法算，有4重了。你真是踩到狗屎了。王重楼自己也不过6重大黄庭。那这么说，我还得谢谢呵呵姑娘。你把命给她就是谢礼。前辈，我现在算高手了吗？高个球，倒是心性还算坚韧。那您考虑不考虑，传我几手上乘剑术？用刀的非要学剑术，兼容并蓄嘛。贪心不足。这就是两袖青蛇，到武帝城之前学不会，就是跟你无缘。您要把两袖青蛇传给我？传就传呗，你也未必能学得会呀。看什么？靖安王不是把木马牛还给您了吗？怎么还拿着木剑？我给扔了。扔了？为什么？断了的剑，拿它做啥？那可是名剑，你舍得？到我这境界啊，铁匠铺只要把盾剑拿着，一样是剑神。您什么境界啊？天不生我李成钢，剑道万古如长夜。夸自己夸到这份上，世间罕有，已经谦虚了。歇够了，也该走了。对了，前辈，您有考虑过成亲吗？您觉得裴南伟怎么样？你是在水里泡糊涂了啊？说真的啊，这位王妃啊，那可是个烫手山芋，连靖安王都觉得她来历有问题。咱们这一路要是带着她，不知道惹出多少麻烦来，可又不能把她送回襄樊。要是您肯接手的话，肯定镇得住她。滚蛋！魏爷爷，世子，前辈，青州骑兵追来了。不应该啊！靖安王要杀我，何必等到现在？是世子少巡，为王妃而来。看看，麻烦来了。把人交出来，我放你们走。又见面了，这脸上的伤好了没有啊？把人交出来。哪个？接我靖安王妃，你是我青州无人吗？就带这么几个人就敢出来拦人，你爹不知道吧？这是我青州与北凉之争，与江湖人士无关。哼，怕了？凤子营请战，愿擒下此人，交与世子发落。要不这样，我帮你问问他，他要是愿意跟你走呢，我就放人。你都听见了，想不想跟世子回襄樊？瞧，不乐意。怎么可能？定是你胁迫于他。别他呀他呀的，论辈分那是你娘。准备冲阵！世子，路球有罪，千方万法，世子受苦了。世子，路球来晚了，世子，快给路球看看，世子，受伤没有啊？好点没有？朝山这怪物也来了，还有李成钢，
这个怎么杀小舅子？太难了吧？疯子要失职，让世子受伤啊！哎，好了好了，起来吧，起来吧。世子，谁呀？啊，靖安王世子来冲阵的。那可真好啊！楚禄山，你身为三品武将，怎敢私自带兵出北凉？废话这么多，宰了吧？人家毕竟也是个世子，宰了说不过去。这好办呐，全宰了，再放把火烧得个干干净净。都听见了，你这会儿走还来得及，一会儿打起来，我可拦不住他。世子，楚禄山以残暴出名，真要骑兵对出，恐怕难以取胜。今日之耻，来日必报。你敢再指我家世子试试？回相反，等会儿，你别得寸进尺啊！都管我呀！走。还是世子宽仁。要我说，这种货色宰了也就宰了。你怎么来了？义父让我来的。徐骁啊，他不是在京城吗？义父说有药鹰送来见岁，我便率本部骑兵来青州寻世子啊。哪儿来的药鹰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那天我看见药鹰来了，我就出发了。还好让我赶上，没让世子受委屈。等会儿，他让你来青州干什么？他没说呀，只说让我听世子吩咐。要不我随世子去武帝城吧。胡闹！那世子说我该做些什么呀？回北凉。啊？我这么大老远来的，你让回去了？要不你让他们回去，我一人留下。你是从三品闯青州已经是极限了，再跟着我京城怎么想？那我就辞官了。胡扯！大交代。世子，闭嘴！我说这等会儿，你说，等等。这么说起来，还真有事要交给你办。这就是靖安王妃，是挺水灵的。这两个人，你给我送回北凉。把我交给楚禄山，还不如杀了我。哎，你瞧瞧你这什么名声！王妃放心，虽然我楚禄山什么脏事都做过，但唯有一样，世子交代过的人打死不碰。青鸟送回府上，好好调养。至于他嘛，毕竟身份特殊，不能留在府里。不如我寻个院子，把他藏在胭脂郡。倒也可以，不过得保密。陆球明白，谁都不说，好好守着，就等世子回来慢慢享用。什么叫我慢慢享用啊？这位论辈分是我婶婶，所以我才要保密呀。少废话，把人看住就行。遵命。我知道你身上藏了秘密，等我回了北凉，慢慢问你。世子，你醒了？我不回去。你身上有伤。青鸟愿随世子同行。楚禄山不会随行。大师傅，
您要亲自出手？我不能露面。您不出手，还有谁能从李成刚手上杀徐凤年？就算我出手，也未必能胜过李成刚。啊？那可怎么办啊？如今5具福将红甲，就剩下1具金甲了。去龙虎山吧。龙虎山，找龙虎4天师。去后山深处，无底潭边找钓鱼人。要直面李成刚，只有靠这一位出手。您说的这个钓鱼人，是隐士高手吗？可是人家好端端的，为什么要帮我杀徐凤年？他叫赵皇朝，身上也流着皇室的血脉。皇族，徐家终究是皇室的心腹大患，从这一点说起，他应该会出手。徐凤年一死，我得亲自在旁推波助澜，才能让徐骁反出京城，导致天下大乱。你就有了夺取社稷的一线机会。多谢大师傅，担心接力。一切谋划都要从徐凤年之死作为开端。我明白，这个小舅子一定要死。您千万保重身体。这一路上，如果有人对您恶语相向，您都记着，回头一家家灭门去。这话你都敢说，你是连军法都不怕了？您比军法重要。还有一个事儿，你上上心。王林泉一家已经回了北凉，你帮我照顾着点，别让王家受委屈。世子放心。吕钱塘战死在芦苇荡，这是他的骨灰。你也帮我带回北凉，找找林家最后安家在何处。他临死前说，想把自己的尸骨撒在江里，但我觉得他还是想回家的。让他回家吧，我一定办好。世子保重，驾！于右威到哪儿了？就在前方不远。咱们先去找于右威会合，再继续东行。是。你呀，一时气血不平，睡了一会儿，已经好多了。世子，我还可以驾车的。别废话，好好养着。下一站去哪儿？江南，去见我大姐。楚禄山是徐骁派来的吧？是。来的还够巧的。我以为自己没选他给的路，但是到头来，我的一举一动还是在他意料之中。哼，那是你爹啊！天底下没有比他更了解你的，他跟你织的网啊，你逃不掉的。
出发。去。